实现绿色城市由你同我开始。You guys have all been turned green. Except for you, Mantis, you are already green. Theater 96, 功夫熊猫三，今晚九点，96台 Viu TV 6。世界太大，时间太快，太多资讯跟唔晒，想紧贴全球时事新闻，交俾我哋为你每周重温。Weekly Review 星期六下午六点，96台 Viu TV 6。市道不景，不少房委会辖下的屋邨商场店铺结业，居民食嘢、买嘢都大受影响。以前啊，有超级市场啦，有餐厅，有酒楼啦，依家乜都冇啊，总之逛一句好唔方便。形容个商场要有嘅冇，真系好差，系荒芜。生意差，政府又取消减租，留低嘅商户话唔知点撑落去。最惊咧就系话。公司支持唔住結業，令到所有員工都冇得做咯。一係你就蝕多四個月錢就走人啊嘛，一係你就吊住個鹽水吊落去咯。居民同商户面對困境，政府又做咗啲乜嘢呢？連最後一間超市都冇埋嘅時候，大家就會有一種我究竟係咪生活咗即係被遺棄嘅地方？零售業界咧面對緊一個寒冬，喺嗰個宣傳策劃啊、租金啊，我覺得佢哋都要擺多啲心機去做。雪西家一件嘢事，阿妹妹咧，阿妹阿姐望你啊，系咁。七十岁嘅梅姐住喺石硖尾泽安村已经四十几年，佢同丈夫有四个仔女，已经结晒婚搬出去住。丈夫近年心脏出现问题，梅姐话照顾佢要好小心。哇！心臟80喎，好犀利，人人都似。係呢兩年先心臟有少少問題，朝朝同佢量血壓，同佢寫咗，一陣間佢落去樓下作企，我先放心啊。來，不如來打下電話俾佢咯。为了丈夫的健康，梅姐日日都会买新鲜的餸菜煮饭。不过近呢几个月买餸变得好劳累。事源系村内的街市早年因为租户陆续结业已经消失，喺三个月前，村内唯一一间超级市场都结业离场。而家唔少居民要买餸或者买日用品，都要去到附近的石硖尾街市同埋超市。安村冇嘢賣啊！一定嚟呢度先買到嘢啊！最快係呢度，多數都係買魚啊、買肉啊、買菜咯，買家庭嗰啲廁紙啊、油啊、米啊、鹽啊、豉油嗰啲咯。近排天氣酷熱，室外嘅温度不時都三十幾度。梅姐话好惊会中暑，而家夏天好辛苦啊，做不时热到好晕啊，落亲我热到晕陀陀，啊食都食唔落嚟，有啲生生细啊。梅姐双脚做过关节手术，间中行路都会唔稳阵，曾经跌倒入院，所以佢话宁愿每日都买餸，每次份量少啲，唔使咁重。亦都会带埋车仔，不过搭车上上落落，
佢話自己同其他老人家都有困難，想要麻煩，落要麻煩，提高啊十四座嗰兩級，要拖一部車，要上車嗰、那個級又高，成日見到跌到梅姐都拖過兩個老人家跌到，睇到梅姐好心痛。翻到嚟要唞幾個字，唞三四個字先做嘢啊！梅姐話：而家屋村冇街市又冇超市，每一日都要搭車買餸，翻到屋企好攰好辛苦。諗到呢啲日子，唔知仲要過幾耐，佢話好苦惱。以前啊，有酒樓啦，有餐廳啦，有超級市場，有豬肉檔啦，有菜檔，有魚檔嗰啲嘛。依家乜都冇啊！總之講一句係好唔方便咯，未試過搬嚟到依家未試過，日日都33度，落又困難，唔落又冇得食。我哋下下要落，直接去圍風啊，要清嘢咗嚟，清上嚟啊！係啊，就係我哋話老人家多，上個樓梯級先慘啊！深水埗區區議員林偉文話：喺三月澤安村超市結業之前，已經有唔少街坊向佢查詢。到而家佢話接到超過100户居民求助。大家都會覺得澤安村咧係我哋深水埗嘅西伯利亞，連最後一間超市都冇埋嘅時候，大家就會有一種。我究竟是不是生活在被遺棄的地方咁樣咯？房委會在4月透過公開招標形式將超市鋪位招租，不過最後流標，上個月中再招標。林偉文認為招標過程需時，會令到部分商户卻步。正常一個商鋪招租啦，房屋署咧佢就擺喺個招租嘅網頁，唔可以話我攞呢個鋪頭嘅，只能夠。呢、这個鋪頭一路等等等等，佢招標啦，先可以落標咯。喺商户嘅角度，就算我投咗標中咗標，我要抌一段時間人力物力去裝修去成咧，都確實係耐嘅。就住加快租出澤安村吉鋪，林偉文曾經向房署提出唔同嘅建議，包括放寬商鋪行業類型，除咗超市之外，加入凍肉鋪。另外又建議拆細鋪位，希望吸引不同類型的商户。不過他說有關方面很多時都要等到流標之後才再作調整，拖慢招租進度。聽到我們意見的，從過往超市的一個規限的範圍，他轉加多了一個就是凍肉的範圍。他最近期就6月14日就招了租，我都建議他拆細的，呢度都比較大嘅，所以咧，係咪即係今次有人落標咧，都擔心嘅。如果再唔得，再等多3個月再落標，跟住再行一個簽約嘅流程，其實都比較耐嘅。當然啦，你話嚟緊農曆新年，我都唔想街坊買啲揮春都要落到去石硤尾街市啦。根據房屋局向立法會提交嘅資料。截至今年4月底，房委会辖下屋邨或者屋苑零售设施的整体空置率是3.92%。我哋向房屋署查询过，呢一个数字比今年3月底2.93%的整体空置率高出约1%，亦都是10年嚟最高。在18区分区之中，澤安村所在的深水埗区空置率最高。截至今年3月底，呢一区房委会辖下商铺空置率达到5.32%，其次系屯门、沙田同埋观塘。房屋局5月底喺立法会话，房委会辖下零售设施整体空置率属于近年较高嘅水平，不过仍然低于私人市场嘅6.6%。房署回应我哋查询就话，有主动联络潜在租户。亦都歡迎有意租用商鋪嘅人士，透過房委會同埋房署網站同埋招租海報上面嘅熱線，向佢哋提供市場資訊，借此提高出租率。
觀塘區屏山的彩德村一共有8座，屋村的商場現在有大約1/4商鋪面積都是空置。74歲的龍哥在彩德村住了14年，他說年初的時候髮型屋和大型超市都相繼結業，現在除了來酒樓喝早茶，他說都很少來行商場。形容的商場一無是處，要有的沒有，超市撿了，就算你說要買個麵包都沒有的，這裡除了 OK 和七仔，麵包店都沒有，怎麼辦？飛鴨店這裡就撿了，這裡真的很差，是荒蕪。商場入面還有連鎖護理用品店和凍肉店，不過龍哥說選擇比較少，價錢都比較貴，很多街坊吃開的食物品牌又或者買開價錢比較相宜的生活用品，現在商場都買不到。最近的超市要走5至10分鐘去到下面的彩盈村。龍哥獨居，他說走開超市除了買自己需要的食品用品，有時候還會幫其他比較年長的街坊買賣，因為自己都不是叫最大，而是有時他真的行動不方便就跟他買咯，大有人在，幫到人就幫咯。買鮮活食品如果要省錢或者有更多選擇，街坊通常都會去牛池灣或者牛頭角街市。龍哥說自己還有腳骨力，不想花時間等車，他會走10多分鐘去牛頭角街市。落到街市，龍哥一次過買2斤菜。超市好少見到的花豆，還有香蕉，他說屋企有少少肉，2-3天都不用再來買餸。要穿州過省買餸買日用品，龍哥說其實很累，很浪費時間，隨著年紀越來越大，他擔心自己的體力會應付不到。都有機會病的嘛，有機會不舒服的嘛，隻腳長期這麼好的，真的沒人做老人家啦。4個字而已，不敢想象，最怕什麼都沒有，荒島。後生就沒所謂，即我們老人家傷殘的，即殘廢那些真的很辛苦。關注公屋商鋪空置情況的立法會議員鄭永信說，很多街坊反映自己住的屋邨有不少商鋪結業。今年3月，他連同深水埗區區議員約見過房署代表，另外5月又在立法會跟進商鋪空置的情況。鄭永信批評面對市道不景，房署過於被動，未有及時了解和回應商戶面對的營商困難，導致不少商鋪選擇離場，嚴重影響居民的生活。你知道他嚟緊，可能是9個月或者10個月之後，他就會租約完啦。係咪都可以早少少去跟他商討呢？如果他遇到啲咩問題的時候，是咪可以早少少提供協助呢？即係唔好等他話：，哎，我走啦，跟住佢先，哦，你走啦，咁隨便啦咁樣。做零售業界咧，其實都面對緊一個寒冬，所以咧，不論喺嗰個宣傳策劃啊、租金啊，以至到咧整體協助佢哋咧，我覺得佢哋都要擺多啲心機去做。還有金牌顏值，最養眼的後起之秀，全球各有睇頭，一場力與美的震撼。2024巴黎奧運，2024巴黎奧運大會指定電視台 ViuTV。
在香港有700万人的大众就代表着有700万个小众。大众银行香港总是站在你的角度为你服务。可能你刚刚起步，但是你知道少数更加要长计。人家就先使未来钱，但是你已经赚紧未来钱。抑或你梦想中的小天地已经在你眼前。无论每一个人的需要有几不同，大众银行香港都全力服务每一个你和我。借定唔借，还得到先好借。日本 number one Ariel， 只要用啱洗衣产品，即使在潮湿天气洗一次就冇噏臭。Ariel 超强抗臭，即使高湿度依然持续抗菌，强效击退噏臭汗味，干净闻得到。Ariel 洗衣系列一洗超强抗臭。卡哇伊咬落香甜又唔腥，日本干柔软卡哇伊呢？做球员到咗教练，同而家真系两样嘢。每一个运动员都好希望成为咗 spotlight 正中间嗰个人。跑完之后使唔使补充蛋白质？咁都要嘅。出发最好玩啲落水啦，嚟噶啦喎！哇，唔得啦！今天只做一件事，星期一至晚7:30，会请钱俾日本玩借晒。我想食鱼生。用尽运气，盲盒式食玩买。我觉得应该唔会服嘅。老实讲，我买嘅时候完全唔知道系咩嚟。其他呢啲唔系好识欣赏住。不如我哋帮呢个节目抽个签，卜一个煲，跟住攞个5蚊出嚟。佢跟住喺度吓。日本仲可以咁玩，最后一集今晚8点，俾 TV。我哋人生里面，就算我哋走到生命嘅尽头，都会再相见。FWD 富卫保险呈现 True Club， 今晚9点半。呢一间喺石硖尾白田村商场，面积大约10,000尺嘅酒楼，开咗业2年。呢一晚星期五7点，有2张订台，另外有大约10台客人。酒楼店长欧阳志峰话：，以近期低迷嘅市道嚟讲，咁嘅入座率已经算唔错。好似琴晚咁，1张订台都冇嘅。walk in 嗰啲咧，就5、6张到。一到8点钟到咧，基本上清场嘅。剩得好可憐。歐陽志峰話：老闆當時決定投標租呢一個鋪位，係因為白田商場啱啱重建好，而整個白田村又冇其他酒樓，所以期望好大。不過開業之後發現商場夜晚人流唔多，舊年年初疫後通關，經濟復甦不似預期，加上北上消費熱潮，有長假期嘅月份生意就更差。你想象唔到係咁差嘅，係連一單訂房都冇嘅，啲酒席係完全係零嘅。大部分嘅客咧，一到假期有空咧，就翻去深圳啊，或者去其他地方噶啦。基本上係死個不得了。市道不景，唔少商户都做唔住結業，商鋪空置率越嚟越高。根據政府5月底提交俾立法會嘅資料。房委会辖下的屋邨或者屋苑商铺整体空置率是3.92%，亦是10年来最高。其中有6个屋邨或者屋苑有商铺空置超过1年，白田村就是其中一个。6月底房委会网站的资料显示，白田村有6间可供租赁的吉铺，屋邨街市统一租了给一个营办商，不过街坊说几个月前街市已经暂停开放。可以試下啲燒味啊！今日啲燒味都轉埋，生意越嚟越難做。店長歐陽志峰話：酒樓都要想盡辦法吸客。喺早市，佢哋推出過1蚊蝦餃，希望吸引多啲老人家嚟飲茶。
在午市就做特价外卖饭盒吸引学生客。这个就是有只虾球，小朋友老人家都喜欢吃的。咬下去是不是脆呢？这个脆口的。他们又经常构思新菜式，推出优惠菜单，希望留住熟客之余又可以吸引外来客。一个月煮一次，有时候半个月不得就要转的了，令到客人有新鲜感，不断求变的了，看看变不变多条血路出来。生意不好还要面对没得减租。欧阳志峰说，在疫情期间房委会向租户提供租金宽减，不过今年一月措施结束，他们要交回原本大约33万的月租。他说尝试过同房署谈减租，但是收到的答复是一年之后租约结束才有得谈。我们顶不顶到一年才得的，最惨的一样东西。现在来了暑假了，个个都北上了，我都不敢包有多少做多少。最怕的就是说公司支持不住就歇业，咁啊令到所有员工冇得做咯。鉴于社会事件，房委会在2019年10月向辖下合资格的零售、工厂大厦单位等非住宅租户提供50%的租金宽减。2020年4月疫情期间，租金宽减幅度扩大到75%。去年年中宽减幅度回落到50%，去到去年年底措施结束，租户今年年初开始要交翻原本的租金。商户面对住一些落标的时候的租金咧，确实有压力。咁但系咧，有好多商户同我哋讲咧，佢哋希望咧，房署能唔能够有一个调节嘅机制或者申请嘅机制咧，对佢哋嘅租金有啲减免啊，或者可能有啲适度嘅调节。好遗憾咧，房署嘅回复就系可能话系冇啊。深水埗区区议员林伟文话：喺区内好几个商场，包括白田商场，都有商户选择唔续约结业离场。他说吉铺多了，商场人流减少，经营环境就变得更加困难，形成恶性循环。如果你商户不够多元化，或者可能没什么商户的话，其实人流自自然他都觉得买不到我生活所需，他就不会来我们这个商场。大家都知道那个场不是一个很人丁兴旺的场，就不会有一些商户会进驻。我想这个问题只会不断地去扩展。同样属于深水埗区，位于长沙湾的海丽村商场占用率有显著的跌幅，过去10年占用率平均有近95%，不过今年3月底跌至不够70%。陈先生的电器铺在2005年海丽商场落成的时候就已经开业。今年1月开始，商场入面的超市、家品店、发型屋等的店铺相继结业。陈先生说，自己的铺头在1月份试过有几日完全无生意。农历新年前夕，他索性不开铺，出去接工程做。坐在这里都没用啊，你坐在这里还要交电费啊。他要出去买东西，搭车出去，你去看我的阿婆啊、叔啊，拿个车顶买东西回来，我孭住咁重嘢，佢仲下商场，梗系翻屋企啦，系嘛？你买餸啊，顺便买埋灯泡啊，你买个灯泡，你啲生意你都俾人做咗啦。陈先生话：商场多个空置嘅铺位，去到6月仍然未租出，行商场嘅人流越嚟越少。如果早知咁样，我都改唔改续啦，系咪先？硬食啫嘛。我哋啲續約，我哋約啊死約嚟噶嘛，一係你就蝕多4個月錢就走人啫嘛，就咁啫嘛，一係你就吊住個鹽水吊落去咯。面對生意持續下跌，商場唔少商户，包括呢一間眼鏡鋪，都透過區議員聯署去信房署，希望可以減租。佢哋話冇諗過市道會變得咁差，鋪頭開始走。對面的店頭真的搬出曬咯，唯一日坐在度冇客入嚟都，因為個場實在太靜了，真的可以完全冇。
要有人入嚟買眼鏡，有人現眼，咁我哋先會有生意有收入噶嘛。有多少比率嘅商户喺續租？五月底，處理房屋局局長戴尚成就點樣改善公屋商户營商環境，在立法會大會話會為租户提供適切的協助，但係認為減租不可以解決問題，商户都要自身求變。減租並不可以解決現時香港零售商鋪所面對大環境和市民消費習慣所改變所帶來的挑戰，商戶亦都需要積極進取求變，增強自身的競爭力，例如引入新的貨品，提升服務水平以吸引顧客，增加生意額。屋邨商鋪其實客源比較穩定，商戶應該把握這個優勢，用心經營，找緊顧客。關注公屋商鋪空置情況的立法會議員鄭永信認為，大環境不景氣，民生商鋪已經積極求存，房委會應該更加進取，為商戶改善營商環境，包括審視租金。我哋都希望最少見到嗰個進程或者進展嘅，又或者話啊，都感覺得到佢哋真係好落力係去做嘅咁樣。以海麗村為例啦，我哋識一間剪頭髮嘅鋪頭，經營咗好多好多年。見到佢咧又出心又出力又好勤力，佢亦都係講緊幾十蚊一個頭髮。咁其實咧佢哋已經好努力㗎啦。咁究竟商場又做咗啲乜嘢去配合佢呢一個努力呢？全城一齐迎接欧洲冠军，大热之态，功力强。